鹿谷乡今年举办第一届的鹿谷国际音乐节，除了多项表演活动，其中上特别的就是提供学生以及鹿谷乡亲来参加的体验课程，尤其是国际知名的吉他舞学习体验，让前来参加的大人囡仔了解到节奏感和身体协调的学习重点。来自澳洲的踢踏舞蹈家汤马斯·马瑞克，当日指导六个乡亲，非常简单的动作来学起。虽然参加学员无多，汤马斯有关真认真教。这是由澳雅管弦乐团举办的体验课程，并且也是今年第一届六个国际音乐节的系列活动。这次邀请了奥地利籍的一个Step Dance， 就是踢踏舞蹈家，然后我们结合我们国内的音乐家，有大提琴郑史飞老师，还有小提琴刘茂珍老师，就是这样子串联起，然后大家都是秉着一个非常热心的一个心啦，就是付出的心，也希望就是说透过我们的表演，老师们精彩表演，然后吸引更多的人来，或者家长带着小朋友来做一些体验。The people are so nice and it's such a nice environment, so I really have fun.体验课程主办人黄智辉的爸爸是鹿谷乡的老乡长，为少年时就希望会当以家己力量来回馈乡里，因此举办第一届的鹿谷国际音乐节。除了有多场的精彩表演，也希望提供这款的体验课程，参加民众拢感觉是难得的好机会。谢谢汤马斯老师啊，来这种体验真的感觉相当的好哦，节奏感啊相当的轻快，好，有这个机会来这边学习真的太感谢了，谢谢。很好啊，很好玩，就是节奏要很好，对啊，节奏感要很好，回去要多多练习。最后一天十月六号的晚上，我们再回到鹿谷国小做一个成果发表，就是说老师们还是演出，然后还有一个他们这几天所学出来的展演秀，这么说。提供六个乡亲免费来体验踢踏舞的学习，也看出主办人的用心，真正办了一场真正有国际意义的音乐节。记者陈柏东。